哦蛮重要的一个话题。是汉堡知识。啾，车子里面可以听到。完全一样啊，但是大家似乎想要寻求一个新的突破点，这一点的情绪是还蛮一样的一点，就是说谁也不让对方得分。就是只要你是执政，你做的是对老百姓可能真我觉得会加分的事情，就算我心里觉得那是对的，我可能一定要骂到底。今天对，其实这个是现在让老百姓很头疼的一件事情嘛。所以经济学系也特别提美国的状况。近视的签到并没有禁止啊。我想宪法保障每个人的自由动车的权益嘛啊，我们不会去禁止啊。所以建议多一些音乐的超级委员会。已经1分半钟了，还是啾。反音乐政党最后决定出来。又不停了。2分钟，2分钟了。